老阿婆啊，甲狐狸精，古早以前，伫台湾嘉义这个所在，有一个小庄路，庄仔内住一寡人家。日时啊，大人就伫咧田里做事，囡仔甲狗就伫咧田边啊，或者是树林内面佚佗。若是到尾暗仔时，庄仔内就传来一阵妈妈伫咧唤囡仔转来的声音。阿孙啊，阿兄啊，恁紧转来哦，天要黑暗呢，路口真危险哦。这个时阵，伫咧田里做事的大人，拢会抬头看天色，真紧，嘛会将物件收好势，牛牵的，赶紧转去厝的。就算讲较爱耍的囡仔，听到妈妈话的声音，嘛拢唔敢留伫咧树林内面，赶紧就对转去厝的路顶面走。有的一寡较急的囡仔，就会超过伊足大声的去吓遐个较无胆的，走了较慢的囡仔。阿明，我跟你讲哦，你走啊慢哦，小心去互狐狸精掠去食去哦。阿孙啊，你走汉娘妹，等下狐狸精会甲你夹尻川哦。较无胆的囡仔听到狐狸精这三字，拢是惊惊的骂骂吼。原来啊，迄个时阵伫咧附近的山顶有出现一只会食人的狐狸精。这个狐狸精足厉害的，若是到暗时，伊就会变做是人的模样，四过去行大。若是等到有倒一户人家的门也未锁起来，伊就会偷偷走入去人的厝内面，甲闭起来。趁人无注意，或者是咧困的时阵，走出来将人食掉。所以庄仔内面的人，若是到暗时，拢会赶紧要去休困，将门窗关好严。规个庄仔内面像咧点吱吱乌麻麻，无人敢行叮当，连狗仔囝嘛唔敢出声来吠。另外，就伫咧庄仔边的山顶，住着一对无囡仔的老翁仔某。老阿公仔的头毛甲喙手拢白啊，而且佫翘骨啊，但是伊的身体也佫是真勇健，声音嘛佫足亮的。也毋过老阿婆啊是定定破病，目睭嘛差不多伫要青面啊，所以伊规工拢住伫咧厝内面，无出门，拢是靠老阿公仔伫咧照顾伊。这个老阿公啊，对老阿婆啊非常的好，定定对伊讲：老爷啊，你的目睭无好，啊，厝内代志吼，你做一寡简单的就好，其他的拢交我就会用啊。有一天，老阿公啊要落山去看一个朋友，要走进前，也阁专工交代老阿婆啊。老爷啊，最近哦，有听讲，咱家有一只狐狸精，定定会假做人的模样出来食人。啊！你的目睭无好，我无伫厝的时阵，你爱特别小心哦。啊，你唔免烦恼啦，我会将门窗吼拢关好好势，除非是听到你咧叫门，然若无吼，我是绝对袂凊彩开门的啦。安尼你唔就会当放心啊吼。老阿公啊，听到老阿婆的话了后，才安心出门。这个时阵，伫外面的树林内面。拄好有一只狐狸精听到这话，伊足阴险笑起来。伊一个想讲，今仔日可会当好好啊食一团，忍袂住摇规家一直流嘴。狐狸精看到老阿公啊吐乖啊，一步一步行对山骹去。伊将老阿公啊身躯顶穿的衫裤、头壳所戴的帽啊。色地甲模样，拢足详细甲记录落来。伊想讲，等天暗了后，就会当装作是老阿公的模样，入去厝内面将老阿婆啊食掉。天色渐渐啊暗，也老阿公啊也是还未转来。老阿婆的心肝内实在是足烦恼的，所以伊一直徛伫咧窗仔门边，足斟酌伫咧听看卖是毋是有老阿公转来脚步声。这个时阵，乡外面有人弄门，开门啦！老爷，我转来啊啦，紧开门啦！老阿婆啊，赶紧对门棚内面向外看，伊敢若看到一个人，头壳顶有戴一顶帽啊，手内面拿一支拐啊，是老阿公啊出门时阵会打扮。足欢喜的，伊就无想遐尔多，门就拍开啊！老爷啊，紧入来啊！我专工吼炖一鼎肉，等你转来食呢。
这个老阿公啊，是狐狸精所嫁。本来伊是想讲，若是一入门，就要将老阿婆食掉。也毋过一个闻到甜肉的香味，忍袂掉，嘴烂一直流。伊心肝内底想讲，等我将一鼎遮尔啊香的甜肉食了后，再来食老阿婆啦。狐狸精带着香味来到鼎边，就赶紧的将鼎挂掀开。哇！这甜肉实在有够香的啦！老阿婆听到鼎挂掀开的声音，赶紧甲老阿公讲：老的啊，这鼎肉还未炖好势，若是搁翕一时啊，肉是会搁较香哦。我看你先去洗面啦。对啦，你将这个帽啊甲拐啊互我替你收好哈。老阿婆顺手摕狐狸精头壳顶的帽啊，甲手内面的拐啊，去吸着伊的面甲手，心肝内感觉足奇怪。是安怎面甲手拢安尼蒙蒙啊？而且伊的嘴还阁尖尖。哎呀啦！这边也是阮迄个老的，一定是迄只会晓食人的狐狸精啦。老阿婆决定要阁试看卖，就甲狐狸精讲：老的啊，你扶我到路仔边去，我想要看这肉是炖好啊未？顺手要去扶老阿婆嘴内面还阁讲：老的啊，你的目睭无好，行路爱较小心的哦。老阿婆慢慢行到走路的面头前。伊哪天茶会，哪想讲，伊果然毋是阮迄个老的。老的知影讲，我的手定定会酸痛，总是会安尼足好咧甲我扶调的。哪会亲像这个人安尼粗骹笨手，讲是要甲我扶调的，实际上是安尼又搁拖又搁扭，就敢若是咧掠鸡仔囝共款。这个时阵，老阿婆看到烧甲足旺的炉火，想想到一个好办法。老的啊，拜托你去搬一寡茶火来互我。我想要将这火烧好较旺的，炖肉小等就会当食啦。你听着讲，马上就会使食到炖肉，就只好去搬这茶火过来。狐狸精从来都捌做过这类代志，所以才搬无偌济茶火尔，就一直安尼喘鼻拍，连行路骹手拢安尼皮皮喘。虽然老阿婆知影讲，这个老阿公是狐狸精嫁的，但是伊也是当作毋知影。狐狸精将茶火搬好了后，就坐伫椅仔顶喘大气，小休困一下。老阿婆跳过伊问伊：老的啊，你今仔日是安怎声音变一个骚声去？是毋是烧酒啉伤多？狐狸精足惊老阿婆认出家己是假影的，只好变出悠悠的声音：是啊。今仔日一个欢喜，就加啉2杯啊啦！我就知听你拄食咧搬遐茶火时，迄骹步声是安尼东倒西歪，我就知影讲你一定是啉烧酒醉啦。哎哟，安尼你还阁毋紧软入去米袋内面，小翕赶出来一个。大概你若啉烧酒醉，拢是讲安尼翕赶出来方法来解酒。反正这鼎肉搁都爱翕一阵才会当好。你着解酒了后才出来，肉都拄好会当吃。你讲安尼好无？好啊，当然嘛好啊。伊讲完，嘛已经扔入去米袋内面坐好势啊。老阿婆看到狐狸精互骗入去米袋内面，一秒钟嘛毋敢耽误，就赶紧将这个袋仔喙用锁甲绑好安。也阁毋知影发生什么代志，狐狸精坐伫乌妈妈的袋仔内面，鼻闻着肉的香味，喙齿嘛一直伫拿喙。熊狐狸精敢若有较清醒淡薄因为伊感觉这块袋仔敢若互人吊起来伊急甲大声喊：老的啊，你是咧创啥物啊？谁要甲我吊起来咧？老阿婆真正定解讲：就今仔日天气有较寒啦，你伫个米袋仔内面就较袂流汗，我甲你吊喺火顶面烘一个，就会较紧流汗啦。对啦，安尼好啦，你紧甲我烘咧出一寡汗啦。狐狸精
老阿婆啊，真正来将这卡米袋啊吊伫个厝梁顶面，对准下面的炉火，并且将这顶电肉来撒开，将拄啊只狐狸只搬来的茶火一支啊一支加入去灶炉内面。老阿婆啊，添茶火了后，就用筷子拼死命一直压，将炉火下甲足旺足旺。狐狸精已经翕甲热甲挡袂牢，大声喊讲：老的啊，我即摆已经规身躯寒啦，你紧甲我放落来啦！哼哼，甲你放落来，我阴暗吼，都是想要食狐狸吧，哪有可能放你落来？你这个可恶的老阿婆，你若唔搁甲我放落来吼，等我拆破这个米袋，我就甲你吃掉。就安尼，狐狸精出来一直滚，也阁用尖尖的料想要将米袋啊裂破。老阿婆啊，惊伊气了大，真正会将米袋啊裂破，就想出一个妙计。老阿婆啊，慢慢行对门口口，伸出来伫个敲门，结出老阿公的声音，大声喊讲：老的啊，我回来啊，紧开门哦！狐狸精伫个米袋内面听落到底，就是真是老阿公啊已经回来啊，所以伊就滚甲搁较厉害。老阿婆啊将门拍开，又搁学着老阿公的声音讲：你敢有看到迄只狐狸啊？老阿婆啊又搁换这家己的声音讲：哎呀，你莫着急啦，先啉一撮啊水才讲吼。搁再来，老阿婆啊搁用老阿公的声音大声讲：拄啊只我回来半路啊，看到一群人哦，当伫咧掠迄个狐狸精，准备要掠起来。我就烦恼你去的狐狸精食掉，所以我就安尼用走的走倒转来。我想因连暝啊都会来啊啦。狐狸精一直听讲有一大群人要来掠伊，马上拢唔敢再叮当啊。无偌久了后，老阿公啊才是转来啊。老阿婆啊接起炉火顶面的米袋啊，悄悄啊讲：老的啊，我掠到狐狸精呢。老阿公啊，实在唔敢相信，伊讲：是真实的哟！你的目睭无好，又搁无啥物气力，哪有可能掠到狐狸精咧？就安尼，老阿婆啊将所有发生的经过，拢详细讲给老阿公啊听。老阿公啊听完了后，实在是替老阿婆啊感觉足紧张的，所以两个翁仔某就合作伫个米袋啊外面，再搁套一个米袋啊起哩，并且将这个袋啊喙拔甲搁较暗。这个狐狸精伫个袋啊内面，又搁踢又搁挨。救命！救命！嘿嘿，就算你划破牙后，我嘛袂放你出来啦。是啊，你这只会晓食人的狐狸精，以后免想要搁害人啊啦。这个狐狸精安怎滚嘛滚袂出来，最后伊就翕死伫个米袋啊内面。老的啊！大家拢讲狐狸是上奸巧、上熬骗人的，但不过即摆你却会用将狐狸骗甲东倒西歪，真正是无简单呢。老阿婆啊，笑眯眯举个头壳讲：这拢是爱靠我的头壳呢。老阿公啊，学着狐狸精的怪声音回答伊讲：是啊，是啊，你实在有够厉害哦！讲完了后，两个人哈哈大笑。两个人欢欢喜喜来享受着迄点香滚滚的甜肉。庄仔内面的人拢足佩服老阿婆的勇敢，而且拢来看这对老翁某，有时阵也会送一寡好食的物件来哦。所以对迄个时阵开始，这对老翁某都袂感觉足孤单呀。一个年纪真大、目睭伫要痴迷的老阿婆啊，竟然会当骗一只狐狸精，家己软伫起米袋内面，解除家己的危险。伊所靠的，就是勇敢甲智慧。故事主拢是以狐狸代表奸诈、欺负弱者，所以这个故事是要教小朋友，你若是遇到亲像狐狸同款的人或者代志的时阵，爱学习保持镇定，临危不乱，爱运用家己的智慧，才会当解决问题。